原标题。俗语宁可给人停丧，不能给人成双。究竟为什么宁可给人停丧，不能给人成双？说的是宁愿将房子给逝者停丧用，也不要将房屋给外来夫妇留宿共起。这让很多人不理解，为什么宁愿在家里停放棺材，也不愿意让夫妻留宿。一、宁可给人停丧前半句，宁给人停丧说的是别人家里要是有老人去世了，家里的地方窄，丧事没办法在家中操办，这时候要是到你家来借部分地方来用，你要同意，因为每个家中都会老人。从字面看很好理解，就是可以将自家的屋子借给别人停放棺材，但是不可以借出去给人家办喜事。这究竟有什么用意啊？为什么要有屋子借白不借红这样的习俗传下呢？借屋子停丧这事其实解释还是很多的，意思是说当某人家里发生了丧事，办丧事时若地方不够用，需要借用邻居的地盘，作为邻居就成全人家吧。有的说假如一户人家家中有人离世，那借地方给他办丧事是结善缘做功德的好事，而且白事是悲伤的事情，如果能为逝者留一块地方放尸身，也是送他最后一程的意思。展开全文还有的说，过去的人性轮回，离开一人必然会有一人重生，所以借屋子可以让家里再添新生儿。另外还有就是逝者能带走屋内的晦气，从此这家就会都是好运。其实这些都是人们心中的主观猜测而已，并没有什么实际的依据。过去农村里的生活比较贫苦，人们都渴望着改变现状，在说话办事上都有许多的讲究说法。二、不能给人成双留宿外来男女，至今也是部分农村的一大禁忌，特别是对于男女同性这种现象更是深度不被认可。因为人们认为夫妻两人睡在一个屋会带走家里的福气，卧室是每个家庭最私密的地方，一天当中的大部分时间都在睡眠中度过，因此人们认为留宿外人是一件不太好的事，会带来坏运气。如果家中有客人要留宿的话，夫妻情侣要分开睡，甚至有很多地方连女儿女婿回娘家都被要求分起，夫妻两口子是绝对不能在一个屋里睡觉的。若夫妻两口子睡在别人家的一个屋里，这家的主人家就不会发财。常言道，嫁出的女泼出的水，女儿出嫁就是人家的人了，所以也要受到该禁忌的约束。入乡随俗吧，毕竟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风俗习惯，就算是科学也不能改变地方习俗。如今随着社会越来越开放，这样的说法也正在慢慢的消失。虽然现在很多地区的老人依然坚信这句俗语，当然这些都是过去的迷信说法，没有科学依据，信与不信全在个人。过去规矩特别多，特别是上了年纪的一些老人对这些很是在意，但是不少年轻人已经不再相信这句俗语了。都是很讲究老辈留下来的习俗，但是至少我们还是应该尊重一下。各位看官你说呢？喜欢的朋友请关注、转发、分享、点赞、评论、收藏榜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